雪下的小。来了来了，来，谢谢瑶瑶宝宝。才有人气，刚穿上。对的，盐田的文廊路，文廊路上，宝宝们，文廊路上。谢谢宝宝的小心心，谢谢小红宝宝。改天绿泡好的，我们家不只有泡，我们家还有羊排锅和牛腩锅，很暖和的。羊排锅的话可以喝汤，很好喝。都下雪了，不冷吗？很冷啊，特别冷。谢谢天天宝宝的小心心，感谢天天宝宝。牛肉汤吗 ？No。羊肉砂锅，羊肉砂锅，谢谢通心圆宝宝，谢谢通心圆宝宝的鲜花，感谢感谢。谢谢我们大羊宝宝的星星，谢谢我们大羊宝宝。今天不穿，明天再穿，宝宝们，明天再穿，明天穿。对，我真的是如假包换的，如假包换的，宝宝们。第二天没让阿姨来，下了雪，我怕她不安全，我跟她说了一声，她今天就不来了。我想今晚还不来，我给你看，我一看你这直播的，我说呀，赶紧把这灯笼站这直播，我赶紧去了。你给那个谁打电话？你给老刘说。老刘，他这电话给张楠打电话。我感觉有一首歌可适合下雪听，很好听。没有呢，到9点。啊？谁做的？别开，中。好，开门。谢谢宝宝的关注。把袄子穿上，是宝宝们心疼我，让我穿的，是大家心疼我。